在韩国街头，有一家专卖芝士煎饼的小店，店主大姐别出心裁地把煎饼做成了硬币的模样，加上拉丝1米长的十足芝士馅料，一时间煎饼好吃又招财的评价就传开了，这也使得店门口每天都大排长龙。大姐每天第一个到店准备食材，做煎饼用到的面糊和芝士都必须赶在开张前准备妥当。只见大姐先往3个不锈钢盆里搁到1壶清水，然后开始娴熟地把鸡蛋打入盆中，每盆打满30个鸡蛋后，再倒3壶清水，接着用搅拌器对盆里的稀蛋液进行打发，直到表面充分起泡，然后加入1大杯牛奶，使煎饼口感更加柔软。此时大姐拿出1壶鱿鱼碎，直接倒入盆里，使饼皮富有颗粒感的同时，还引入了鱿鱼的鲜咸味，与芝士的咸香味相得益彰。随后再加入1壶大麦粉和1杯麦麸粉，为烘烤后的煎饼提供浓郁麦香，然后加入1大杯食用油，再倒入1整袋面粉，就可以开始第2次搅打了。随着搅拌机的旋转，盆里的食材渐渐融合，不一会儿，粘稠面糊就做好了，盖上盖，放入冷藏中保鲜。此时大姐开始准备芝士馅料，只见她从冷藏柜中捧出数条粗壮的芝士棒，拆开包装后切成2厘米厚的芝士块，软糯 Q 弹带有淡淡奶香的芝士块显得无比诱人，然后再切分成1厘米厚的芝士条，把芝士条分成6份装入盆中，芝士馅就准备好了。这时大姐取出冷藏的面糊，用圆勺搅拌几下，然后分别舀入6个壶中，面糊也就准备好了。时间一到，仪式感十足的煎饼制作过程就开始了。只见店员齐刷刷地摆好食材和制作工具，整齐地站成一排，开始往模具里倒入面糊，然后把芝士条剪开铺在面糊上，接着立马再次倒入面糊封顶，之后合上模具开始煎烤。被烤化的芝士渗出模具，发出滋滋的声响。经过2次翻面后，打开模具，用竹签往每个煎饼中间戳个洞排气，随后再次合上模具。浓郁的麦香夹带着芝士的奶香侵入心脾，颇具表演效果的制作过程也让排队的顾客忘记了等待的焦虑。翻面结束后，火爆街头的硬币煎饼就可以出炉了。不少顾客看中了大姐的模具，每天都来吃个饼沾沾财运，一个仅售3000韩元。这样的硬币煎饼，你要来一个吗？点赞加关注，漫步风味录。